柯文哲居然要找一个陆配，让他不分区了哈。柯文哲这种人，他就是这个样子，他就是这样。所以说，他一点一滴已经显露出他的那个他被红化的过程了啦。他整个被红化的情况下，应该很严重。当然，你说找一个中国人来当不分区有多严重，这个不用我来讲。如果不严重，我们就不用逼那个赵天麟退选了，是吧？陆配我们没有歧视陆配，但是希望陆配哦。不要参政。我之前跟某个中配有一些冲突，就是因为参政嘛。我不是因为他是中配，我攻击他，是因为他想要修改台湾法律。所以我说过，没有人攻击中配，但是中配如果想参政，这我绝对不同意，绝对不同意哈。这个事情我不惜跟我的曾经是我朋友的另外一个网红公开干的嘛。所以现在这个柯文哲这个事情，当然要反对啊。这个我就觉得很奇怪啊，你是个中配。你在中国你什么都不敢做，你要争取权利，你去帮人民争取权利，回中国去争取啊，那你才有你的同胞啊，你帮你中国的同胞争取权利才是对的，你跑台湾来争取，帮什么，我们争取什么权利？我们是民主国家，我们是民主国家，不用你来帮我们争取，个人做个人的事情哦，大家相安无事哦。如果但如果这样的话，如果还有人投给什么投给柯文哲的话，那你真是投个坏掉了。难怪我说那个柯粉都是卤蛇，是吧？我说错了吗？如果连这一点都看不出来，你不是卤蛇，你是什么？是吧？很多人还留言骂我说我不应该说人家卤蛇，你是卤蛇就是卤蛇，怎么怕人家讲的？是吧？根本这么明显的事，你都还在自杀，你不是卤蛇，那你是什么？你告诉我，是吧？所以说，壁垒分明了啊，跟这些人就是要壁垒分明。我觉得没有必要跟这些人哈，在那边装疯卖傻，直接就是壁垒分明的开干了，是吧？因为这个影响到国安有多大，有多严重？马文君去泄露军事机密了。我们台湾人去清共已经让你忙不过来了，现在还把中配拉到立法院去，是吧？那柯文哲说啊，没关系啊，让他不要进那个国防外交委员会就好了。这种话你看到、哦、那表示他也认为不合适嘛。但是不进国防外交委员会就可以了，其他的不是问题不是更多吗？哦，任何一个委员会都影响到台湾的国安，好不好？柯文哲这种货色哦，真的难的，我都不知道说，居然现在还有那么多支持率的。你不骂你这真不舒服。台湾人，你要自己要去跟共产党同流合污，就自己去，不要把我们拉下去，好不好？不要去支持什么柯文哲，柯文哲是中共的代理人，这样还不清楚吗？到今天这个趋势，你还看不出来柯文哲是共产党唯一认定的人？他不惜把郭文哲的郭台铭打趴，就是要你成就你柯文哲，这个你还看不懂吗？你看我们的频道，只要骂柯文哲，多少小粉红来，这个还不明显吗？以前有这个事吗？以前没有啊。就中共最后锁定了柯文哲，但是台湾居然还有那么多人不清楚了。柯文哲一直在给自己露馅，你没发现吗？只不过我们这个柯文哲这番人他自己的嘴巴越讲越那个嘛，讲的越多，他越丢脸，他的本质越被人家看透，让他继续表演，这个是会发酵的，会发酵的。一个陆配的，而且曾经听说他自己说八几年就是中共的干部，还有配车，那个级别有配车的中共干部是很高的级别、啊。我认识中国的很多官员哦，要达到配车的，那至少要什么正厅级以上的、哦，不是一般的哦，不是一般的官员哦。这样的人，你看潜伏在台湾几年了，不好意思哦，他放弃是中国的户口，他绝对没有放弃中国国籍。他拿台湾护照，但是台湾没有要求他要放弃中国户籍、中国国籍的，因为台湾不承认中华人民共和国嘛，所以你要入籍台湾，你只要放弃中国的户籍就可以了，不用放弃中国的国籍。所以他绝对有中国国籍的。台湾人实在是，我就真的觉得，如果他柯文哲提了这个不分区之后，这个叫徐春莹嘛哈、哦，如果这个提出来之后，他的民调还没有跌的话，那你这些支持者真的都是要什么？要枪毙十次，我就跟你讲，你是配合共产党来统战台湾是吧？今年大概中国入境台湾的中国人大概有20000多人嘛，但是这20000多人办了100多万个电话号码。所以这更让我们确定一件事，很多电话民调真的很可能都是这一批人搞出来的，所以甚至就是认为柯文哲的民调真的没有那么高，所以他们不光是共产党对柯文哲，不光是用网军帮他那什么，帮柯文哲，而且甚至办了很多电话门号，等待你来民调嘛，所以更加肯定柯文哲的民调是有点虚胖，那大家应该会心比较安心的啦。美国让台湾生产美国武器，这不是很久以前就讲了，就是因为现在。因应现在战争的需要嘛，所以美国的武器生产速度不够嘛，这个好几考大概半年前就知道啦、啊，
不用怕啦，怕什么泄密？美国人要做的事情，还怕你什么泄不泄密是吧？美国他现在是公开的跟，要让台湾帮他做这些武器啊，所以这个没有什么泄不泄密的问题啦。其实包括一些飞机零件，航发也他们对吧？现在叫汉翔嘛，人家航发嘛，做了很多世界帮美国做了很多飞机零件啊，这个一直都有，一直都有。现在可能更大的比例要放在台湾生产了、啊，所以军工股不是前一阵子不是涨了一波了吗？各位你不知道这个事吗？那个汉翔不是从二三十块涨到六十几块吗？是吧？有啦，军工股都涨一波了啦。这个事情不是特别神秘的东西，大概很多人都知道了哈。什么叫这是不是共产党员？我问你啦，在中国当过官的人没有共产党党籍，他怎么当官？是台湾人对中国这么不了解吗？啊，他自己说他九几年就是当官的嘞，而且是有配车的，有配车阶级的。八几年就有配车，八几年中国穷成什么样，你们知道吗？我们九几年去中国的时候，中国都还穷得一塌糊涂，那八几年更穷了。八几年的时候，他就是一个官员，是有配车的官员哦，那是什么等级的？怎么可能没有共产党的党籍？我真的觉得很多台湾的很多东西真的要靠立法一次把它厘清了，太多漏洞让柯文哲这种人来搞。柯文哲啊，什么吴思怀这些人啊，什么保文君这些全部都在哈。钻台湾的法律漏洞的人，真的，我们的立法要更明确一点了。局级的官员才配车啊，这么高啊？我还有厅级的嘞。那这个女生真的不简单哦，不简单了、哦。是啊，中配都有任务啊，中配很多不是说都有，很多都有任务了。尤其是到了台湾之后，积极的从政的人，甚至做一些跟政治有相关的事情的人，那个真的都有问题。我已经说过，我曾经认识一个人了。是这个中配啊，中国女人呢、啊，睡了很多台湾人，总算睡到一个又蠢又傻又穷的男人愿意娶她，然后她嫁到台湾来，刚进台湾不到两个月就开始找律师，问说她如果现在离婚会不会被遣送出境，所以很多台湾人哈、哦，很多台湾人是人家的踏板而已哈、哦，搞清楚，媒体新闻几乎都被中共收买了，会不会有一天真的选出中国党？我怎么觉得有一天真的会发生，真的不能小看洗脑的力量，怎么办呢？我也不知道怎么办啦、啊，只能看赖清德上台是不是真的要再把法律修严格一点？没有一个国家可以容许他的第一个反对党，第一大反对党是通敌的。但是这个事情在台湾存在那么久了、啊，对吧？我们也很担心的、啊。中配到台湾不为两个理由啊，第一为爱情走天涯嘛，第二为了政治任务来的嘛。所以这个很简单，从他的配偶里面去查，如果他的配偶跟他两个很不配的话。他就不可能为爱走天涯、啊，不是为爱走天涯，他来台湾干什么？那当然就是政治任务啊。这个很容易去分别哈、哦。你如果对两个陆配觉得有怀疑的话，你去查一下她老公，她老公跟她到底相不相配，很多情况就知道了。所以哈、哦，这些中配在台湾哈、哦，不要还想作威作福哈、哦。台湾已经提供你做人的权利了，已经提供你一个做人的什么人权了哈、哦。希望不要再来破坏台湾哦，要不然的话。你把台湾人惹毛了哈，我跟你讲，一个一个把你揪出来，很多都很容易被查出来，你知道？我跟你讲，所有的阴谋都有迹可循的，世界上没有那个阴谋是天衣无缝的啦。我跟你讲，只是台湾人没有去查这些问题。如果真的放开手去查这些问题，你觉得查不出来吗？你说徐的老公是1949来台的江苏人，那就更有可能了。1949来台的江苏人现在都几岁了？这个女人为什么嫁给这样一个老头子？她又是个高官呢、欸？她是我跟各位讲。中国女人但凡她在中国有点身份地位，那个眼睛是长在头顶上的。中国女人只要她有点本事，那个眼光比台湾女人还要高，好不好？眼高于顶啊！我已经说过了哈，中国的女人但凡有点本事的，她是不愿意嫁到台湾来的，她不愿意离乡背井的。啊，我讲的每一句话都负责。我交往过中国的高阶女生很多，所以我说的话绝对有参考性。我说我的前妻就是个中国很高阶的人，她都不愿意到台湾来，好不好？他在中国如鱼得水，他干嘛到台湾来？真正有本事，在中国有一片天的女人，他怎么会跟你来台湾？我就问你啊，有的话也是极少数。甚至如果说这个姓许的这个女人，她老公是一个老外，那就更不可能是爱情的关系了，更不可能为爱走天涯了。我靠，那这个东西要一个一个被扒出来，你柯文哲，你很容易就被拖下水哦。就像这些国民党人到今天还在挺马文君，也有可能让他翻车哦。柯文哲，你如果再挺这个陆中配的话，你是有可能全党翻车的哦，是吧？有可能全党翻车，这个东西只要再把它挖出来，你很容易翻车哈。选一个快嗝屁的老外是很奇怪啦，他不是那种什么收视大队嘛？你知道什么叫收视大队吗？中国有一些老女人到台湾都专门嫁给老外，然后死了之后，他去什么？去拿赚
就拿他的那个什么退休金啊，还有他那个储蓄嘛，这收拾到对，然后这个死的再嫁给下一个嘛。之前很多啊，很多这种中国中年以上的妇女到台湾来收尸大队，专门来哈、哦，嫁给这些老二。那老二怎么死的我都不知道，这老二可能一辈子没有碰过女人吧。然后突然有一个女人要嫁给他，他可能兴奋死掉了吧。这种东西很多啊，很多啊。其实台湾的法律真的是有，我是有真的觉得台湾法律有点愧对人民。像这种基本上属于诈骗集团的哈、哦，有吗？你台湾有办过这些案子吗？这一次选举一定要把柯文哲彻底泡沫化。柯文哲是不可能选上，他2%是不会选上的，但是一定要想办法把他泡沫化。这个家伙用的毛泽东那一套，因为他年纪柯文哲年纪不大，柯文哲好像才大我没几岁吧，我不知道他大我几岁了，大概大我5-6岁吧。4年后他还有机会呢，是吧？4年后他还有机会，说这个民众党这柯文哲如果不把他泡沫化，未来会越来越难产。我跟各位讲，越来越难产。这一次彻底把他的打回4%党。5%都不要给他，4%打。其实你要知道，现在台湾已经被渗透了很多了。那些中配如果拿到台湾身份证之后，他可以多少人来跟他依亲？他中国的小孩，他中国的父母、爷爷奶奶什么的，他们家族很多都可以来依亲的。所以透过中配拿到身份证的中国人，在台湾不在少数。他们如果不是因为这样哦，柯文哲不会把这个姓许的推出来，他是要吃这群中国的票。这群拿到台湾身份证的中国人的选票，柯文哲你看邪恶到这个程度，邪恶到这个程度，完全以选票为考量，哪怕你是中国人，拿中国的身份证，中国的移民，他都要去讨好你，为了你那张选票。哦，我就想一想，真的是柯文哲这个人太他妈的讨人厌了。昨天去台南嘛，哎，好几位是美国回来的呢，美国华人回来的，我跟各位讲。美国回来的华人比我们本土的人更忧心忡忡啊！他们专程回来投票的、啊，他们担心台湾被赤化，担心的要死。就我们台湾住在台湾的人呢，不要我进啊，好像跟他没关系一样。所以说，我有时候我觉得很奇怪，像我当年我在中国那段时间，我也很关心台湾的政治嘛。啊，很多华侨旅居海外，其实台湾跟他有什么关系？人家还是那么关心台湾。反正我们自己国内的人哦，浑浑噩噩啊。连郭台铭这种人，连柯文哲这种人，连侯友宜这种人都能骗了你，都能把你骗得团团转，你有什么资格当台湾公民呢、啊？我就想问这些朋友们啊，真的好多好多好多海外的台湾人，真的很担心台湾呐、啊，是吧？是啊，台侨，对了，台侨，我这两天接了好多信件，都是从海外回来的啊，从海外回来的华人，当然也有早期我在中国微信群就认识的台湾人了、啊，都是旅美的。最近我可能都要开始要接待这样一群朋友了哈、哦，我这两天收到好几封信，都说他们已经回来了哈、哦，约我吃饭哈、哦，我已经见过这样的人，见过很多了、哦，我见过很多了。海外台侨对台湾的关心，真的是台湾人有时候你要汗颜，真的要汗颜啊。哦